大家好，我是夏雨乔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是的，中秋节要到了，中秋节就是要烤肉，然后赏明月。所以你们准备到哪边去赏明月、烤肉呢？其实现在露营非常的流行，我觉得啊，全家大小一起到山上，然后露营，然后看着月亮，其实是非常舒服又快乐的。露营的时候记得哦，带上你们的力克特电烤盘，因为真的非常方便。除了可以烤肉之外呢，还可以做章鱼烧，可以全家一起玩。总之呢，中秋节要到了，祝大家都可以过一个圆圆满满，中秋节快乐！